后飞给到小曾，自己往里走，漂亮。因为确实队友这个小曾球权比较少，绕过来，在底角绕要球，三分出手，漂亮命中。这样的话，小曾拿到五分了。小曾也是非常拼啊，去抢这个地板球。小曾拿球，还是给博尚。给到篮下的小曾，漂亮压哨命中，很好。小曾错意直接三分拔一个，漂亮命中。